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期的节目啊。关于这个佩洛西访台的事情，我们讲了好几期了，现在仍然没有一个定论。但是我已经讲过了，那大概率还是会去台湾的，只不过唯一的差别就是他是从日本去台湾，还是从日本到韩国，然后去其他的地方，像新加坡、马来西亚访问之后，回程的时候再去台湾啊，当做一个就是停靠的地方，暂时在台湾落脚。目前还不知道具体是怎么样的一个行程啊，官方没有，至今没有公布，啊，网上都是猜测，啊，还有一些假消息，但是呢，啊，我们肯定是跟循最新的，而且是最权威的消息来跟大家汇报，啊，但是呢，现在目前没有消息，我就先不讲这个事儿了，因为讲太多了，基本上关于这个前因后果呀，然后各方的利益的博弈啊，其实我讲的还是很透彻的啊，当然我们未来会继续的跟进。这期节目我看到了两条消息啊，想跟大家聊一聊啊，因为一直都讲了这个佩洛西的事儿啊，所以这两条一直没讲。实际上，这是前些天已经大家吵得比较多的了。一条呢，就是关于海南岛的特区，现在官方的这个有这个活动啊，在活动上边说，在海南岛可以自由的去上外网啊，不用翻墙啊。这是在一场这个研讨会上面，讲台上有一个人讲出的这个话。那么被截取了这个视频，然后很多人在疯传，网上也有很多人在骂啊，就是特别是在中国大陆的很多人说，凭什么海南岛就可以不用翻墙，为什么我们这个中国大陆就要翻墙啊？实际上呢，如果我们想了解这个海南岛为什么要建成一个特区，为什么它能够让海南岛的企业可以自由的翻墙，或者说这个事情值不值得大家去炒作，我觉得其实并不是太值得啊，原因在于很简单。这个说海南岛不用翻墙就上外网，这个事儿不是新鲜事儿啊，他是在好多年前就已经说过了，而且说过啊，不厌其烦的说了好几次。如果我们去查这个网上的新闻啊，互联网是有记忆的啊，这些新闻都有，包括在2018年的时候，他们就预计说我们要打几年之内啊，打造成这海南岛是全世界多么棒的一个这个度假胜地啊，或者是吸引全世界的什么人才，对吧？但实际上，一个疫情全都泡汤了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就是说，官方的各种各样的什么几年计划呀，我们未来的前景啊，我们的蓝图啊，这大多数情况下都是给上级领导去交差的，并不具有实际的意义。我们不应能够把这个未来的一个蓝图当做它未来真的会实现啊，实现的可能性基本是不大的啊。就算真的实现了，也都是个表面功夫啊，也是大白象工程啊，也是去骗经费的，也是个空壳啊。所以说不用太在意啊，这个官方怎么夸下海口啊，未来我们海南岛多么自由啊，我们这个贸易多么的频繁，跟世界的交往啊多么的开放啊，不用太当真，我们要半信半疑啊，要看他实际的动作，而不是他说了什么。所以说，说海南岛可以不用翻墙上外网，这早就说过了这个事儿。再说了，它更多的指的是企业啊，在海南岛的外资或者是本地企业，他们可以不用翻墙。这个本身已经在中国大陆实现了，按照中国的政策是可以申请，它可以把你放到这个白名单当中啊，也就是说你这个企业可以直接就上到外网去，只要不是国企、央企，一般情况下，民营企业你想翻墙上外网，特别是大型企业，其实政府是允许你去翻墙的啊，或者说提供给你不用翻墙就放上外网的这样的一个渠道啊，所以说这个已经实现了。你只要他在他名单当中啊，他只要审核你通过了，知道你这个翻墙是用于你的生意，那就没有问题啊，没有问题。小企业呢就用 VPN 就好了啊，个人就用 VPN 就好了。大企业啊，它是有这个官方的渠道可以不用翻墙的，所以要明白这一点。所以海南岛这个并不是什么新鲜事儿啊，一个是过去讲过了，另外呢，给这些企业去允许他们不翻墙就可以上外网，这个在中国大陆也早已实现了。所以说，我看到网上很多人在炒作这个事情，没有什么太大的必要。那么，当然我们也不排除有一种可能性啊，就是海南岛确实比中国大陆还要更开放一些啊，包括税更低啊，包括这个各种政府的条款更少啊，这个制约很小啊。另外呢，可能更自由啊，个人上外网能不能直接上，我不清楚啊。反正是现在是不肯定不行的啊，但是未来能不能行，他反正说了好几年了，到现在都没实现啊。那如果真的是个人上外网也可以了啊，不用翻墙了，那不就是香港吗？今天的香港不是也没有翻墙啊，也可以上外网嘛，对吧？只有
有限的这么几个网站可能是被政府给拉入黑名单了，但是基本上你上 Facebook、上 Twitter、上这些YouTube，在香港你是不用翻墙的，对吧？其实海南岛其实就是要做一个另外一个香港，它把海南岛打造成一个这个对外贸易的窗口啊，然后给海南岛各种各样的这个政策上的红利，其实目的是什么？目的就是要取代香港。官方最新的报道就在今天7月31号，他说要让海南岛成为新时代中国改革开放的示范。比方说，他讲到了自由贸易区啊，自由贸易港，还讲到了所谓的这个，我们看这个文章啊，什么国际离岛免税购物节，对吧？就好像是税也很低，然后呢，这个贸易更加的自由，对吧？其实这就是打造成一个自由港，想像香港一样打造成一个替代香港的这样的一个地区。我们知道，香港对于今天的中国政府来讲，它是一个既是一个窗口，它又是一个烫手的山芋。就算是未来把香港变成了一国一制了，那么香港也跟中国大陆一样啊，被全球制裁围堵，那么它就没有一个啊，就是可以跟外界沟通的一个管道了。就像我们说朝鲜啊，朝鲜也是闭关锁国，但是它有管道，什么管道呢？中国，对吧？它可以很多的经贸往来可以通过中国，比如说走私啊什么的，就可以通过中国来，就是个渠道啊，资金的渠道，技术的渠道。那么中国未来闭关锁国了，香港也跟中国大陆一样，完全的一国一制了。那这个时候，怎么能够通过一个渠道，继续的可以从外界输送进来资金啊，这个商品，还有这个技术啊，还有人才？那么就需要这么一个窗口。其实未来海南岛要对中国大陆的作用，其实就相当于在改革开放之前，香港对中国大陆的作用。当时中国闭关锁国，跟整个西方世界是有这个隔阂的，对吧？是有冲突的、对立的，跟北边的这个苏俄啊，就是这个苏修，对吧？苏联修正主义，然后再跟美帝，对吧？都是对立的。那么跟两大阵营对立，它其实是被全球孤立的。那怎么办呢？它有香港啊，香港是个自由港，它可以有大量的资金、大量的这个商品啊、技术啊，它需要的一些东西可以从香港走私进来。其实最早的时候打韩战的时候，对吧？打这个所谓抗美援朝的时候，那么大量的橡胶就是从香港进来的，对吧？从东南亚，然后从香港进来的。所以说，从物资到技术都需要一个窗口，哪怕是你闭关锁国。如果今天的朝鲜没有中国大陆、没有俄罗斯的帮助，朝鲜早就崩溃了啊，早就是遍地饥荒了。所以说，未来很多人说中国不会走向闭关锁国，不会去跟全世界脱钩。这不是你想不想的问题，是必然会发生的。而在这种情况下，怎么保持这个政权的稳定，保持技术的管道啊，还有这物资的流通，那就需要这么一个窗口。他就想把海南岛打造成这样的窗口啊。香港他已经放弃了，香港都是敌人，香港都是二心的。你觉得李嘉诚什么这些人啊，这些大富豪们，这些大财团们，他们真的能够说在紧要关头跟着共产党走吗？他们在被全球围堵制裁之后，他们也没有办法，对吧？他们只能是两边选边站的啊！你选任何一边都可以，但是你必须要选边站的，不可能让你是两边占便宜的啊！但是他可以绕过香港，我把香港先全部吞并了，把香港全部这个大陆化了，然后我打造出一个新的香港，就是海南岛。这海南岛至少比真正的那个香港更好控制吧？啊，更好操作啊！而且这本身都是我的人啊，本来是我共产党一手打造出来的，不像香港这个100多年的殖民地啊，它绝对不是像很多人想象的那样说，我们开个特区，然后未来呢一点一点的，其他地方也都跟这个地方一样啊，遍布全国，就像过去改革开放啊，先深圳先试点，然后慢慢的把这个新的政策啊，市场经济推广到全国，不会啊，这正好相反啊，注意不能把这个看作说海南岛。有自由了，那是不是中国大陆慢慢的一点点都有自由了？怎么可能呢？怎么可能呢？它正好相反，它是为了未来的这个收缩啊，未来的围堵、制裁啊和孤立，要提前做准备，把海南岛打造成一个全世界公认的一个自由的岛屿啊。这样的话呢，就可以利用海南岛啊，然后能够维持中国跟西方的对立的局面啊，不至于这个干枯啊，不至于失去这个输血。
所以今天对海南岛的所有的建设啊，包括给这么多的政治红利，都是很多中国大陆的人都是可望不可及的啊，凭什么不给我，给海南岛了？原因就在这儿了啊，原因就是海南岛现在还是一片，就是可以说是未开发的土地也好，或者说是很 primitive。我去过海南岛一次，它的这个开发其实上是很落后的。相对来说，我觉得这么漂亮的风景啊，这么宜人的气候，但是它的开发啊，它的人员的素质，它的基础设施，至少我前几年去的，给我感觉是就很落后的。实际上，所以说，他想利用现在跟西方还没有正式的决裂啊，先把这个地方树立起来啊，把人才先招进来啊，把这个设施先建立好啊，把这个名望先打出去，这是他目前的一个想法啊，我们要了解这个背后的一个海南岛对于中国的一个最主要的作用。知道这一点了，再看到现在的各种各样的政策和传闻啊，我们就明白怎么回事了。这是关于海南岛啊。另外一条新闻呢，其实是一个小事儿啊，就是在加拿大的《星岛日报》已经正式的停刊了啊，这是最新的一个消息。《星岛日报》对于很多加拿大的华人来讲啊，是一个很重要的信息来源，过去是这样啊，现在因为有互联网了，所以说纸媒都已经是没落了。星岛日报，特别是这个多伦多版、温哥华版啊，这两个就是也就是华人最多的两个城市，印刷版已经取消不再做了。那么星岛日报停刊，在我看来这是一个很正常不过的事情了。纸媒本身就是会一个一个关掉啊，这个毫无疑问的事情，大家都看互联网、看网站、看各种各样的信息源啊，不需要看报纸。油墨那么多，满手的油墨。真正看这些《星岛日报》的啊，大多数人都是一些老一辈的，什么香港人呐，他们可能会每天早晨，对吧，买一份报纸，然后再去喝早茶啊，一喝喝到中午，喝到下午，对吧？这当然也从侧面反映出，就是他的影响力不在，那么背后的金主甚至都不愿意去给他钱了，你的影响力太低了啊，就影响那么几个。香港的老一辈的移民在多伦多每天喝早茶的啊，他们有什么影响力？他们能够影响什么东西？什么都影响不了，对吧？他们这个加拿大的政策，他能影响吗？啊，甚至他们都不去投票，不去选举，政府也在衡量啊，就是继续给他钱也没有什么意义了，养着他啊，那还不如花钱花到别处呢。毕竟现在中国的经济这么差，地主家也没有余粮啊，政府也没有足够的经费可以去这么胡乱花呀，对吧？哪怕是我搞"一带一路"啊，都比养这些没用的大外宣强啊！大外宣本身它就是很外围的，因为如果我们在海外，我们的信息是多元的，它的大外宣的效果其实并不是很好的。它更好的效果是从小给你洗脑，你从小生活长在这样的环境下，耳濡目染啊，每天给你这个轰炸式的这种灌输啊，这种教条。这个可能长大之后，你就是一个纯种的小粉红啊，或者是老粉红，对吧？又红又专的。如果是你在海外啊，你可能在国外长大的啊，或者是移民很久了，那么你信息是多元的，你也很少看报纸，你不去喝早茶，基本就不看不着这个《星岛日报》了，就不会去买它了。那么它的作用就是非常非常有限的。然后你还养这么一批人，然后又写稿啊，又得印刷呀，什么，这个成本太高。最后还不如说算了啊，你转成网站吧啊，而且我这笔钱大外宣的钱可能用在别的地方啊，可能更有实惠啊，我收买点海外的议员不好吗？对吧？哪怕我拿这钱给非洲人扶贫啊，我在联合国这都有投票给我投票的，对吧？我这个在西方去宣传这些东西，人家现在看大纪元都不看《青岛日报》的，现在大纪元都进入英文大纪元，现在都进入了美国主流了，几乎是，所以说。没有什么意义了啊，所以说大外宣在全球会遭到非常大的挫败。现在可能最活跃的就是在推特上边，在 YouTube 上边，对吧？在 Facebook 上边，还有这些散播阴谋论的啊，然后这个讲好中国的故事的啊，就这些大外宣可能还比较活跃啊。但是他们早晚也要收拾，被收拾啊，因为他们也依托的是西方的敌对势力的平台啊，这就是中国的软实力。没人用微博啊，海外的人不用微博，而且也看不懂你这些写的东西啊。不懂中文，所以说中国的大外宣是很困难、很困难的。他现在是已经遇到了非常大的一个瓶颈啊，一个很大的挫败啊。所以说，我觉得这个形势是非常好的嘛，这个天下大乱，形势大好，非常有利于我们传播我们的思想，传播我们的价值观。大外宣唯一能做的事情就是利用海外的言论自由啊，去
宣传他们的一套反对言论自由的、侵害言论自由的这些意识形态。但是随着新冷战的升级，他们也必然遭到全世界的围追堵截。那么一个一个停刊，一个一个关闭，一个个被封号，这也是必然会发生的了啊！当然了，当然了，你在国内想发表任何的自由派的声音，对政府有意见的声音也一样啊，会被消灭的干干净净。这期节目就跟大家先聊到这儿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欢迎点击订阅这个频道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